是有的时候你发现没，你的这个面它容易扯烂，是吧？转了一圈了，好不容易包子快包完了，你会发现口子没法收，露馅了。有的话，姐姐们你扣1。像这种问题得改，你不要看它不起眼，它会影响到咱整个包子的口感。你好不容易调的这个馅里面有汤，都流出来了，你这个汤蒸出来之后，这个馅是干巴巴的，是吧？不是你要的那个味儿了，你扣个1。你就是这样的，是吧？有这一圈的面，记住，任何地方只要是面皮的烂了，导致包子一蒸露馅的，你全扣1。任何地方的面都不能烂，烂了破了都得改。第一个问题哈，2个手指头拽着面不撒手。如果你往前一直拽一直捏，当你捏的褶子越来越多的时候，大家有没有出现过里面扎堆儿了，有面疙瘩？有面疙瘩出现的话，这样你扣个2。面疙瘩肯定不好吃，我相信没人喜欢吃面疙瘩。有的时候蒸不熟都属于正常，因为面厚被你反复捏，有可能会形成死面疙瘩，直接发不起来。这是第2个问题。另外就是捏的褶子不好看，包子不好看，是吧？包子不好看，说实话我看不到你们的包子，咱们统一看我这个吧。就是褶子比较乱，是吧？乱七八糟的不整齐，前面的褶子呢扯歪扯斜扯烂扯断了，越往后褶子越短越胖越丑，是这意思？不是的话你扣个2，我就知道你表达的是这个褶子不整齐不好看，又歪又扭。如果是别的地方出问题了，你告诉我一下，咱们这一次既然教了，就尽量给大家教的全面一点，你们的问题全给我讲完，一会儿我全部给你解释好。那再往前拽再往前捏，有的时候这个馅儿可能会挤出来，挤出来馅儿呢，它不是说馅儿多，而是因为你馅儿多馅儿少你都给它挤出来了，这就是你的问题，是吧？你扣个3，不会包馅儿，包不进去。那接下来我来教这个包子，咱马上教。你们想不想学皮儿薄大馅包子的手法？想学想看的话也扣个3，多我就一起教了。咱把馅儿给它塞多一点，你看一下我是怎么包进去的，好吧？其实最后包子口子你看就只能这样扭起来，就长这个样子，就不大好看。面往上提，其实我包包子面不往上提，姐姐，我就是自然而然就给它包起来了，我不提面。3，哎呦，3还挺多的嘞，都想学大馅包子呀。其实你们看我现在包包子还挺熟练的，但是我刚开始学的时候，其实我的包子还没这个好看，就是还没这个坏的好看。你们的包子有没有比这个丑的？要是包子比这个丑，你也扣个4来，我看有没有人跟我一样的，好吧？那现在我教你们做好看的整齐的包子，捏褶子漂亮一点的。来，一个面剂子呢，姐姐们大概在50克左右，面剂子不能太小，太小的话擀面皮擀的薄，它容易发不起来。4，哎呦，还真的有好几个。行，我刚开始包的比它丑多了，每一个包子又烂又露馅，而且褶子都没有。来，接下来包的时候呢，如果大家方便的话，一起动动发财的时候帮我点点赞赞，好不好？那现在我给你们讲解一下细节。第一个，所有扣了3的朋友们，你先看好面配方，一个面积多少？面配方是吧？配方等一会儿我给你们送个配方，没有发起来，冬天多发一会儿。你不要像夏天一样发的时间太短了，因为冬天这个季节发面本来就有点慢，因为天冷，你多发一会儿，用温水和面，别用凉水，40度左右的温水会比较好。来，所有扣了3的姐姐们，想做大馅包子，你这个馅得多可以，你得往上堆一堆，这个边上的一圈呀，不要沾到油，沾到馅口子容易开口不好捏。那放完馅之后呢，不要直接下手捏，知道为啥？就这个馅捏不进去，就是我都捏不进去。来，我教你，看我的手，左手先打窝，它中间有个小窝窝，然后包子往上放，往下压馅。你看扣了3的朋友们，你们是没有压过馅，是吧？那这样方便的话呢，你就把压馅2个字打公屏上，加深下印象。其实咱的问题就出在这里了，就是没压馅，因为馅按道理来说它比较散，你这一动馅就跑，你就没法包。但是压锅馅不一样，它就固定在窝窝里面，它不动了，和这个面呢粘的比较紧，你再去捏褶子扯面，它不动，那就好包了。第3个问题是不是没了？压馅
压好的状态给你们看，